你来负责面，我来负责菜，居家的小日子过起来。好<了>，我怎么说着说着感觉有点饿了呢？看着我干嘛呢？ 被我的美色迷倒了吗？哈，笑话！明明是你被我迷得七荤八素的吧？哎呦，我怎么不知道呢？装蒜啊！啊，说，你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？这个嘛，说出来就没意思了。你猜呗。猜就猜。嗯，我第一次住你家的时候。不是。 我知道了，是下雨那天你来唱片店门口我给你打伞的那次。哦，我就知道，就是那个时候开始垂涎我的美色的。是美，特别的美。怎么个特别呀？就是那种特别不容易让人发现的那种美。嗯、傻瓜，你刚刚说什么？傻瓜。 傻瓜。 所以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上我的？哎呀，不知道，我好像不知不觉就喜欢上你了。难道是一见钟情？是不是一见钟情我不知道，但遇见你一定是命中注定。 饺子来了，好香啊！这可是我们辛辛苦苦的劳动成果呀，应该拍个照纪念一下，你说对不对？手机给我。怎么了？这个怎么了？嗯，不好看吗？好看。那你笑什么？非常好。 我说你为什么要换我的手机屏保啊？因为我想让你时时刻刻都能看到我。可是我已经时时刻刻都看到你了。那我也要换你的屏保。好吧。那你的手机呢？你的手机屏保是什么？拿来我看看。拿来我看一下。 我就用这个当屏保，快吃吧，待会儿凉了。晚上还有事儿，说好的，晚上我决定。